今天做了发妹的豆沙酥饼，外皮酥酥脆脆，内部柔软多层，暄软香甜，吃起来一点也不腻。300克的面粉放5克糖，促进发酵，加入3克的酵母，185克44度以下的温水，先搅成面絮，再揉成光滑的面团，醒发2倍大。然后再准备200克面粉、100克食用油，揉成一个油面团。这是醒发好的面团，放到面垫上揉面排气，切成4等份。油面团也同样切成4等份，把面剂子擀薄，像包包子那样，把油面团给它包起来，再擀成长方形的饼，两边往里对折，再擀长，从里头卷起来，在中间一分为2，切面向下，整理出小碗的形状，放入准备好的豆沙馅，用虎口收拢法给它包好了，收口一定要收紧了，再擀成圆饼。平底锅预热，刷油，放入圆饼，扣上盖子，中小火烙。3分钟左右，烙到这样两面金黄就可以出锅了。外皮酥的掉渣，里面暄软香甜，喜欢的话收藏试做吧。